左手朱笔批折字，右手钢刀剁脖子，上能火皇帝做木工，下能让百官喊祖宗。赌场失意情场凉，一刀进宫当卷王。人生赛道弯弯绕，自宫转进超车道。这位紫禁城最强打工人，就是大明提款机皇家鲁班助理、东林党收割机、东厂画室人，江湖人称9900岁的魏忠贤。他本名魏晋忠，游手好闲混街头，喝酒赌钱耍风流，骰子摇得比心跳快，酒碗端得比饭碗勤。赌到妻离子散夜，忽闻宫中招卷王，他挥刀断红尘，进宫当卷神。此处不留爷，自有留爷处，处处不留爷，爷去吃国库。不仅包吃又包住，五险一金，还能升官发财。刀光闪过胯下凉，赌棍秒变职场狼，从此开启无欲则刚的硬核人生。再牛逼的爷爷也是从做孙子开始的。